程远是被一阵刺骨的寒意惊醒的，他猛地睁开眼睛，下意识地伸手去摸放在小桌板上的保温杯，却摸了个空。视线逐渐聚焦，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对面空荡荡的座椅，那里本该坐着一位戴着老花镜看报纸的老先生。程远眨了眨酸涩的眼睛，转头看向窗外，夕阳的余晖将云层染成了橘红色。列车正高速行驶在一片开阔的田野间。奇怪，程远嘟囔着，揉了揉太阳穴。他记得自己是在 G1872 次高铁上，从北京南站出发前往南京。下午1点半左右，他吃过乘务员送来的盒饭后，感到有些困倦，便调低了座椅靠背，准备小憩会儿个现在。程远掏出手机，屏幕显示15点17分，他睡了将近2个小时。这不太寻常，他平时午睡最多半小时就会自然醒。更奇怪的是，车厢里安静的可怕，没有乘客的交谈声，没有小孩的哭闹，甚至没有列车行驶时那种规律的咔嗒声。他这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整节车厢空无一人。程远猛地站起身，膝盖撞到了前方座椅，疼痛让他彻底清醒。他环顾四周，9号车厢确实只剩下他一个人，所有座位都空着，行李架上干干净净，连他放在头顶的黑色双肩包也不见了踪影。地板上没有一丝垃圾，仿佛这节车厢从未有人使用过。有人吗？程远喊道，声音在空荡的车厢里回荡。没有回应。他快步走向车厢连接处，自动门感应到他的接近，无声划开。8号车厢同样空无一人。程远感到一阵眩晕，他扶住墙壁，稳住身体，心跳如擂鼓般剧烈。这不可能 G1872 是京沪线上的热门车次，他上车时明明看到所有车厢都坐满了人。乘务员，有人在吗？程远提高了音量，声音里带着明显的颤抖。依然没有回应。程远开始检查自己的随身物品，手机有信号，但无法拨出任何电话。钱包还在裤袋里，但里面的身份证和车票不见了。手腕上的智能手表显示时间与手机一致，但心率监测功能显示为一条直线，这不可能。他明明能感觉到自己剧烈的心跳。他决定继续往前走，或许其他车厢还有人在。穿过7号、6号车厢，情况没有任何变化，每节车厢都整洁的诡异，窗帘整齐的竖在两侧，小桌板全部收起，座椅靠背笔直，仿佛刚刚完成了一次彻底的清洁。5号车厢是餐车。程远抱着一线希望推开门，餐车里同样空荡荡的，但柜台上的咖啡机还在运转，飘出浓郁的咖啡香气。他走近查看，咖啡机显示准备就绪，旁边的托盘上放着几份新鲜的三明治，包装上的生产日期是今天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程远喃喃自语，感到一阵恶寒爬上脊背。他拿起一份三明治，触感真实，塑料包装发出熟悉的窸窣声。正当他犹豫要不要拆开时，头顶的广播突然响起，刺耳的电流杂音让他差点跳起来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是一个机械化的女声，但声音断断续续，夹杂着奇怪的嗡鸣。即将到达，下一站是……广播突然变成了刺耳的噪音，接着是一段程远从未听过的诡异音乐，像是用走调的小提琴和失真的电子音合成的旋律，令人毛骨悚然。音乐持续了约10秒后戛然而止，车厢再次陷入死寂。程远的手机就在这时震动起来，他手忙脚乱地掏出来，屏幕上显示位置号码。他颤抖着按下接听键，将手机贴近耳朵。喂，有人吗？电话那头只有沉重的呼吸声，接着是一阵模糊的低语，程远听不清内容，但那语调让他浑身发冷。突然，一声尖锐的惨叫从听筒中爆发，程远吓得扔掉了手机。手机摔在地板上，通话仍在继续。那惨叫声持续了几秒后变成了诡异的笑声，然后通讯中断了。程远弯腰捡起手机，屏幕已经碎裂，但仍在工作。他注意到信号格是空的，刚才那通电话是如何接通的。他打开最近通话记录，
列表空空如也，仿佛刚才的通话从未发生过。冷静，程远，冷静，他对自己说，强迫自己深呼吸。也许这是一场噩梦，他用力掐了一下大腿，疼痛感真实的不容置疑。窗外，夕阳的景色没有任何变化，云层保持着同样的形状和颜色，田野里的农作物静止不动。程远这才意识到，列车似乎在高速行驶，但窗外的景色却凝固了。他贴近窗户仔细观察，确实没有任何移动的迹象，没有飞驰而过的电线杆，没有逐渐后退的树木，只有一幅静止的黄昏画卷。程远决定返回自己的座位。也许乘务员和其他乘客都在车头或车尾的某处，也许这只是某种集体恶作剧。尽管这个想法他自己都不信，但总比承认自己陷入了某种超自然的困境要好。在返回的路上，程远注意到一个之前忽略的细节，每节车厢的电子显示屏都黑屏了，只有他最初所在的9号车厢显示屏亮着，但显示的内容让他心头一紧。当前车速0千米每小时，下一站到达时间。列车显示停驶状态，但他能明显感觉到车厢在轻微震动，耳边也有高速行驶时特有的风声。这种矛盾的感官信息让程远感到一阵眩晕和恶心。回到9号车厢，程远瘫坐在自己的座位上，额头渗出冷汗。他开始回忆上车后的每一个细节。早上匆忙赶到北京南站，在自动取票机取了车票。站台上人很多，他几乎是被人流推着上了车。找到座位后，他把背包放在头顶行李架上，然后记忆在这里出现了断层。他记得吃了盒饭，记得调座椅靠背，但之后的事情一片模糊。难道他根本没有睡着，或者他现在仍在梦中？正当程远陷入混乱的思考时，车厢尽头突然传来脚步声。他猛地抬头，看到一个年轻女子从10号车厢方向走来。那女子约莫25、26岁，穿着简单的白 T 恤和牛仔裤，脸色苍白，眼神惊恐。你也是乘客吗？女子看到程远，明显松了一口气，快步走过来。程远站起身，是的，我叫程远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其他人呢？我不知道。女子摇摇头，声音颤抖，我叫林宇。我醒来发现整列车都空了，走了好几节车厢才碰到你。我的行李也不见了，手机没信号，太可怕了。两人交换了各自的经历，发现情况几乎一模一样，都是在午睡后醒来发现车厢空了，电子设备失灵，窗外景色静止。林宇说他尝试过按紧急呼叫按钮，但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去驾驶室看看吧，程远提议，也许司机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林宇犹豫了一下，点点头。两人一起向车头方向走去。穿过几节空车厢后，他们来到了1号车厢与驾驶室的连接处。这里有一扇坚固的金属门，旁边是密码键盘和通话装置。程远按下通话键，有人吗？司机先生。没有回应。他尝试了几个常见的密码组合，门纹丝不动。我们被困在这辆幽灵列车上了。林宇苦笑着说，声音里带着一丝歇斯底里。就在这时，他们身后的车厢灯光突然全部熄灭，只有紧急照明灯发出微弱的绿光。两人惊恐地转身，看到车厢尽头站着一个模糊的人影。谁在那里？程远喊道，声音在黑暗中回荡。人影没有回答，而是缓慢地向他们移动。随着距离拉近，程远看清那是一个穿着老式铁路制服的老人，脸色灰白，眼神空洞。你们不该在这里，老人嘶哑地说，列车已经到站了。什么到站？林宇抓紧了程远的胳膊，这列车还在行驶，而且外面根本没有站台。老人摇摇头，嘴角扭曲成一个诡异的笑容。3年前就到站了，你们只是不愿意下车而已。程远感到一阵刺骨的寒意。什么意思？这列车是什么时候的？老人没有直接回答，而是指向车窗，看看外面，真正的外面。
程远和林宇不约而同地转头看向窗外，令他们毛骨悚然的是，窗外的景色突然变了，不再是静止的黄昏田野，而是一片漆黑的隧道。隧道墙壁上布满了扭曲的划痕和暗红色的污渍。更可怕的是，在隧道深处，隐约可见许多人影在蠕动，他们姿势怪异，有的挂在墙壁上，有的在地上爬行。啊！林宇尖叫一声，后退几步。那是什么？那些是人吗？是上次没下车的乘客。老人平静地说，他们永远留在了隧道里。程远突然想起了什么，等等，3年前 G1872 难道是那起事故？老人点点头。2019年7月 G1872 次在京沪线徐州段发生脱轨事故，撞上隧道墙壁，7节车厢坠入山谷，全员遇难。林宇脸色煞白，不可能，我是今天才上的车，我买了票，我查查你们的车票。老人说。程远掏出钱包，果然找到了一张车票，但上面的日期赫然是2019年7月15日到3年前的事故日。他颤抖着看向林宇，后者也从口袋里摸出一张同样日期的车票。我们已经死了。林宇的声音细若游丝。老人叹了口气，灵魂被困在了事故发生的那一刻。这列车永远在重复那段最后的旅程，而你们这些新来的亡魂还以为自己只是普通的乘客。程远的大脑拒绝接受这个事实。不，这太荒谬了。我有记忆，我有工作，我昨天还在办公室，记忆会自我补全。老人解释道，亡魂总是这样，拒绝承认自己已经死去。看看你们的手机，真的能联系到活人世界吗？程远再次尝试拨打电话，这次他甚至无法打开通讯录。手机屏幕闪烁几下后，显示出一张照片，那是一张新闻截图，标题是京沪高铁 G1872 次脱轨事故致128人遇难，下面列出了部分遇难者名单，他和林宇的名字赫然在列。林宇开始无声的流泪，所以那些窗外的人影是拒绝接受死亡的亡魂，永远被困在事故发生地。老人说，而你们现在有一个选择，继续留在这类幽灵列车上，循环这段旅程，或者接受现实，走向真正的终点站。终点站是哪里？程远问。老人神秘地笑了笑，那就要看你们自己的造化了。有人看到光明，有人陷入黑暗，有人永远徘徊在中间地带。车厢突然剧烈震动起来，灯光忽明忽暗。老人脸色一变，他们来了，你们必须现在就决定。谁来了？林宇惊恐地问。收魂者。老人急促地说，他们会强迫徘徊太久的亡魂下车，但那过程不太愉快。快决定。程远看向林宇，后者眼中满是恐惧和迷茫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如果我们选择下车，会怎样？列车会带你们到真正的终点，然后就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了。老人说着，指向车厢另一端，门已经开了，那是给你们的机会。程远顺着老人手指的方向看去，确实看到车厢连接处的门无声划开，门外不是另一节车厢，而是一片柔和的白光。我要试试。程远突然下定决心，留在这里循环同样的恐怖，不如赌一把。林犹豫了一下，最终点点头，我也跟你一起。老人露出欣慰的表情，明智的选择。记住，无论看到什么，都不要回头，一直向前走。震动越来越剧烈，车厢开始倾斜，远处传来金属扭曲的可怕声响和无数人的尖叫声，正是程远在电话里听到的那种惨叫。快走！老人推了他们一把，趁隧道还没完全吞噬列车。程远拉起林宇的手，两人冲向那扇发光的门。就在他们即将跨过门槛时，程岩忍不住回头看了一眼，整节车厢已经扭曲变形，车窗全部碎裂，无数黑影从裂缝中涌入，而那位老人站在中间，身体开始分解成无数光点。不要看！林宇拽了他一下，他说过不要回头。程岩转回头，
两人一起跨入了白光之中。瞬间，所有的声音都消失了，只剩下一种奇妙的宁静感包围着他们。白光越来越强烈，程远感到自己的意识开始模糊，最后的念头是，这到底是终结，还是新的开始？在完全失去意识前，他似乎听到了远处传来的汽笛声，不是现代高铁的电子音，而是老式蒸汽火车那种悠长浑厚的鸣笛，带着某种古老的、近乎慰藉的力量。